一组，好，请开始定位。好，他们两位是姐弟窝，他们两位是姐弟。日本风，好，第二组开始。往前，好，开始。音乐怎么没音乐？要带你到处去飞翔，走遍世界各地去观赏，没有烦恼，没有那悲伤，自由自在，身心多开朗，忘掉痛苦，忘掉那悲伤。我们一起启程去流浪，虽然没有华厦美衣裳，但是心里充满着希望。我们要飞到那遥远地方，看一看这世界并非那么我爱你不需要承诺，因为你把世界过得太有了。你可能不知道，我已陷入你的怀抱。
来看这里，看这里。万大哥，万大哥。相信叶华。你告诉我。是一片的光亮，我们要飞到那遥远地方，看一看这世界并非那么凄凉。我们要飞到那遥远地方，望一望这世界还是一片的光亮。搞笑版的也可以，都可以，只要你们开心就好。对啊，那我们就先来示范一下我们的走秀方式哈。在场的有泰式、日式的，还是法式，还有南洋风，还有有各种美食啊，而且那个糖都假，都糖都假。除了美食，今